洪水橋廈村新發展區嘅建設正在全力推進，工程團隊不單止致力於提升施工安全性同埋完善管理系統，更加積極去研發創新科技，並將呢啲嘅科技轉化為實際嘅解決方案。而呢啲努力最近喺國際舞台上獲得高度認可。喺第51屆日內瓦國際發明展上，我哋一舉榮獲5項大獎，當中包括3項同工地安全直接相關嘅突破性發明。最高榮譽評審團嘉許金獎人員實名制與設備追蹤智能軟件，銀獎重型機械與危險區域監控系統，銅獎危險區域電子鎖與工作許可證系統。人員實名制與設備追蹤智能軟件，將工程人員、設備同工序全部串連起嚟，做到即時追蹤及可追溯管理，大大提升我哋工程管理及監測能力。重型機械與危險區域監控系統運用 AI 視覺技術，幫助重型機械消除視覺盲點。功能包括360度全方位偵測，判定動態危險區域，即時發出警報同埋語音提示，提供通知平台同埋雲端安全影像記錄等。一旦有人走近危險區域，系統就會立即發出聲、光警示，有效避免發生碰撞同埋夾擊等意外事故。危險區域電子鎖同工作許可證系統將電子鎖同電子工作許可證直接掛鈎。所有工程人員進入危險區之前，必須先完成審批程序，真正落實工序控制同埋風險管理，保障前線工作安全。土木工程拓展署今次喺日內瓦國際發明展獲得多個獎項，除咗肯定我哋工程團隊嘅努力之外咧，亦都鼓勵我哋繼續推展創新科技。展望將來，工程團隊將會一如既往研發更多工地安全智能化系統，為前線工程人員提供更安全、更可靠嘅工作環境。土木工程拓展署一向致力應用創新科技，從而令到工程項目做到提質、提量、提速、提效。